素人艺人小胖红了，而且还红到美国去了。他以一首 I Will Always Love You 爆红的林玉群，他到美国来接受知名脱口秀艾伦爱说笑和罗培兹今夜秀的访谈，在700万美国电视机前面的观众面前来献艺，而现场的观众甚至还有人感动的眼睛放着泪光。Welcome.I'm very excited that I can join this show, and because you are very famous in the whole world. 小胖林玉群一见到艾伦迪珍妮，连忙用稍早苦练的英文大力称赞，把艾伦逗得心花怒放。不过接下来就露了馅。What made you want to audition for that show? Because 因为我之前看到 Susan Boyle and Paul Potts.他们的表演，那让我觉得就是有很大的就是勇气能够站上那个舞台。艾伦很赏脸，频频点头，假装听得懂中文。讲着讲着，小胖更是真情流露。I understand you've been bullied a lot. So what would you say to other kids out there that have been bullied? 就是每个人生下来都有他们的用处，就是。要对自己更有自信，就是你能够就是给他们最好报复，就是你比他们更成功。不过全场的最高潮当然是这一段。不可思议，可以想见艾伦对小胖的惊奇赞誉。女同志艺人艾伦主持的《艾伦爱说笑》是目前全美最受欢迎的节目之一，超过530万人收看，包括布莱德比特夫妻都曾受访。小胖还上了另一个由喜剧演员乔治罗培兹主持的罗培兹今夜秀，每集也有超过170万人收看。他不但在节目中与威廉·薛特纳合唱，也跟主持人罗培兹合影，还在拖车休息室里喝着罗培兹赠送的酒自嗨，兴奋之情溢于言表。虽然这趟美国行没有拿到任何酬劳，但美方提供四人食宿、机票、录影过程也都享受巨星级的待遇，就连最爱的哈根达斯冰淇淋以及大汉堡都尽情吃个够。更让全美700万电视观众都见识到这个台湾的美声奇迹。《民新闻》蔡明哲、李泽明台北报道。